小爱姐姐的10万个为什么。Hello， 小朋友们，我是小爱姐姐。今天要解答一个超重要的问题：为什么咳嗽要捂住嘴巴呢？想象一下，当你咳嗽的时候，嘴巴就像一个小小的喷嚏火箭，会有好多好多看不见的小水滴咻飞出来。这个时候，有些让人生病的小坏蛋病菌就会乘着这些小水滴火箭冲出来，它们就会飞到空中。如果飘到其他小朋友的身上，大家就容易感冒生病啦。如果我们用手掌去遮嘴巴，哎呀，小细菌就会粘在我们的手上，然后我们的手再去摸玩具、摸门把、摸朋友的手，小细菌就会跟着到处旅行，跑去别的小朋友身上了。这样大家就容易生病不舒服了。所以呀，下次咳嗽或打喷嚏时，记得赶快举起小手，用手肘咳挡住嘴巴，这样就能当个保护自己也保护朋友的健康超人咯。我们下集见，拜拜。小朋友们，你学会了吗？我是小爱姐姐，我们下次再见咯。